欧洲宣言必须阻止俄罗斯的进一步侵略，波兰加入核共享还要造核弹，丹麦强军首次采购远程武器，俄兵力不足已无法发动新攻势，欺骗式动员揭秘俄外国雇佣兵内幕，为防止逃兵，俄督战队致残己方士兵，百年伙伴英美签署协议，乌克兰拦截无人机技术重塑北约防御，英国最大的无人机基地驻乌反击，莱茵金属的暗示新隐身无人机已进入乌克兰。精彩资讯马上开始。欧洲已经明白俄罗斯和谈的真实目的。德国之声报道，梅尔茨敦促欧洲不要接受俄罗斯的和平条款，这样做将使普京寻找新的目标，进行新的侵略。这与欧盟之前的表态很相似，绝不能让俄罗斯尝到甜头。针对俄罗斯无人机入侵波兰领空事件，波兰做出强烈回应，我也要造核弹。波兰总统纳夫罗茨基在接受法国新闻频道采访时表示，不仅渴望在其领土上部署外国核武器，积极参与北约的核共享计划，甚至还要掌握核技术。对于前者，波兰大概率已经做到了。北约的核共享计划允许部分无核盟国在危急时刻使用美国的核武器，例如德国、比利时、意大利、荷兰和土耳其等国都部署有 B61 战术核弹，波兰也想加入该俱乐部。在2025年3月，波兰前总统杜达就提议美国将核弹头部署至波兰领土，以威慑俄罗斯，遏制其未来的侵略。当时传出的消息是，特朗普可能会将储存在西欧或美国的核弹头重新部署至波兰。只可惜，一直到现在，这件事也没有结果。不过，俄罗斯入侵波兰，北约启动第4条例后，法国就带着核武来波兰了。之前马克宣布，为了履行北约承诺，向波兰派遣了3架阵风。本来以为没什么，但是等到法国空天军参谋长杰罗姆·贝朗热将军公布阵风照片后，情况就不一样了。Defense24 报道，这3架阵风都能带 ASMPA， 现在就部署在明斯克马佐维茨基空军基地，距离白俄边境仅115公里。目前还不确定法国向波兰派遣的阵风是否携带核武，但波兰已经表态，大家可以在波兰部署核弹，而法国一直想要在欧洲进行核共享，二者一拍即合。火力军估计波兰获得核弹只是时间问题。至于第二点，波兰造核弹，火力军也能理解。无论美国、法国是否同意在波兰部署核武，这些核弹都是别人的，能不能发射、什么时候发射都是别人决定。波兰没有自主权，想要自己的核弹也无可厚非。不过对于这点，火力军感觉有点悬。第一点是没必要，作为北约成员国，真打起来队友冲得比波兰都猛，哪儿还需要用核弹呢？而且研发核武还需要花钱，在波兰不断扩充军费、购买各种先进武器的情况下，也没有足够的资金研发核武。当然，更重要的是，其他国家不会允许波兰制造核武。波兰已经签署不扩散核武器条约，该条约禁止无核国家发展核武器。如果波兰执意造核弹，或许会面临制裁。就实际情况来看，波兰大概率不会造核武。纳夫罗斯基也没有明确表示是否发展核武器，认为目前讨论这一问题还为时尚早。至于俄罗斯可能到来的入侵，火力军只能说无需担心。图斯克曾表示，波兰将很快拥有一支欧洲最大、装备超过所有国家的军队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单挑俄罗斯也未尝不可。另一边，丹麦也站了出来，首次采购远程打击武器，这是要走俄罗斯。乌俄战争彻底唤醒了沉睡的北欧雄狮。面对莫斯科持续的威胁，丹麦不仅要自保，还要拥有足够强的攻击能力。丹麦总理弗瑞德里克森宣布，将历史性的首次采购远程精准打击武器，并将其定性为丹麦国防政策的彻底转变。纽约时报披露，弗瑞德里克森直言不讳，毫无疑问，俄罗斯在未来多年都将是丹麦和欧洲的威胁。他并未透露具体武器型号和采购金额，但强调其核心目的在于吓阻，而非主动攻击。我们不是会发动攻击的一方，俄罗斯才是。外长拉斯穆森也表示，目标是买我们永远不必使用的武器。丹麦的举动让俄罗斯觉得自己不被尊重。俄驻丹麦大使巴宾立即发表声明，称丹麦的计划是彻底狂妄之举，并将其解读为对莫斯科的公开威胁。巴宾语气强硬，全世界从来没有人、任何国家考虑过公开威胁一个核武国家。不过现实却是，丹麦不仅威胁了，还是直接站在俄罗斯头上。自乌俄战争以来，丹麦已经向乌克兰提供了超过110亿美元的军事和民用援助，属于远无先锋。现在则是更进一步，将战略重心从防御型战术转向了具备远程打击能力的威慑性战略。这份强军清单不仅要购买远程打击武器，
近几个月，丹麦已下单采购3艘极地巡逻舰，强化对格陵兰的卫星监测，并添置长城无人机。这仅仅是欧洲更广泛扩军行动的一部分。德国《明镜周刊》报道，丹麦国防大臣特勒尔斯伦·波尔森透露，丹麦计划采购的无人机或导弹型号，部分北约盟国已配备或正在添置。这只能说明一件事：面对俄罗斯的威胁，欧洲走向了协同强化区域安全的道路。不止丹麦这样做，其他北欧国家也加大国防投入。比如挪威已经与英国签署协议，花费135亿美元购买5艘260型，创下挪威史上最大军购纪录。就结果来看，北约东翼的战力越来越强，入侵的代价俄罗斯承受不起。乌俄战场之上，俄罗斯已经没有足够的兵力发动新攻势，于是又开始使用欺骗式动员。最近，一名肯尼亚田径运动员揭露了俄罗斯外国雇佣兵的内幕。泽连斯基在接受天空新闻采访时透露，在经过2025年3场战役失败后，俄军准备在秋季进行另外2次大规模进攻。这与此前路透社报道的消息不谋而合。普京曾向美国官员放话，目标是在2025年底前占领乌克兰整个顿巴斯地区，并坚信其部队正在获胜。不过，自2022年11月以来，俄军获得的领土还不足乌克兰的1%。泽连斯基表示，俄军节节败退，归根结底是巨大的人力和装备损失导致的。事实也正是如此。在与欧洲议会主席梅索纳的联合记者会上，泽连斯基再次强调，由于苏梅方向的惨重损失，俄罗斯没有足够的兵力进行大规模进攻。2025年的乌俄战场，俄军的进攻重心主要集中在苏梅与红军村。就结果来看，俄军在苏梅的行动已经失败。泽连斯基指出，俄军已经放弃了这个方向，将他们的装备人员转移到了另一个方向。为了保证兵力，俄罗斯又开始了欺骗式动员。在哈尔科夫地区，乌克兰第57摩托化旅的士兵意外抓获了一名肯尼亚田径运动员。该运动员就是在被欺骗的情况下签下了在俄军服役的合同。第57摩托化旅的新闻处发布了对这名运动员的采访。埃文斯这位被俘的肯尼亚人在采访中讲述了令人震惊的经历。他从未有过军旅生涯，却在圣彼得堡旅游期间被一名体育经纪人诱骗签署了俄语文件，稀里糊涂地加入了入侵者的行列。签订合同之后，俄罗斯就将埃文斯的护照和手机没收走。当他意识到被征召入伍时，就已经晚了。想要拒绝服役，却被告知别无选择。更离谱的是，埃文斯的军事训练只持续了1周，仅限于突击步枪的基本使用。他所在的部队除了俄罗斯人，还有白俄罗斯人和塔吉克斯坦人。很明显，俄军把这些人骗进部队，目的就是将其当成炮灰。在乌俄战场之上，俄军发起人海冲锋时，这些人就是冲在最前面的那一批。没有制式装备，也没有支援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埃文斯一进入战区就决定逃跑，最终向乌克兰指兵投降。在俄罗斯，这并不是个例。在此之前，乌军还在西维尔斯克附近俘虏了2名喀麦隆公民，他们也声称被误导和胁迫加入俄军。其中一人本以为自己要在洗发水工厂工作，另一人则是在俄罗斯进行牙科治疗时被卷入战火。除了威胁，俄罗斯这边还有理由。在2024年1月，普京就签署法令，签署1年军事合同，并在部队服役的外国公民都有资格快速获得俄罗斯公民身份。后面就好说了，成为俄罗斯人就可以在俄罗斯获得工作或教育，但这个礼到底能不能拿到手，那就不好说了。俄军高层连自家士兵的抚恤金都谈，更别说雇佣兵了。俄罗斯调查媒体 The Insider 报道，到2024年年中，有600多名非洲国民为俄罗斯而战。按照乌克兰国防情报局给出的消息，俄罗斯国防部的一个特别单位正在招募非洲人参与乌俄战争，只要签署合同就能获得2000美元，但幸存者寥寥无几。就像上面说的那样，俄罗斯的目的是招募敢死队。即使这些雇佣兵被俘，俄军也当不知道。乌克兰官员表示，在过去1年里，没有交换过一个非洲战俘，俄罗斯没有要求归还他们，刚好有几个借口贪腐抚恤金。在兵力捉襟见肘的情况下，俄军不惜以欺骗、威胁和金钱诱惑，将非洲年轻人送上战场。在前线方向，俄军指挥官却在虐待士兵。基辅独立报报道，乌克兰军事情报局截获了来自俄罗斯军方的电话，俄军前线指挥官为了防止士兵逃离战场，竟然致残自家士兵。这起事件发生在马里乌波尔附近。录音中，一名俄罗斯士兵详细描述这件事，大概是俄军督战队向前线指挥官通话：我们在马里乌波尔附近抓到了一只混蛋，很快你就会收到一名断腿的士兵，就像我们之前聊的那样。为了维持秩序，俄军的选择是使用极端暴力。之所以出现这种情况，大概是因为逃兵太多了。自乌俄战争以来，俄军的逃兵越来越多。5月份的时候，俄罗斯的独立媒体 Important Stories 发布了一项数据，
超过5万名俄罗斯士兵开小差。面对如此庞大的逃兵队伍，俄军采取了强压政策，惩罚这些逃兵，并将其送到前线执行任务。逃兵、惩罚加上上面说的致残士兵，那么任务就只有一个，成为诱饵，再或者是炮灰。俄罗斯独立出版物维斯卡援引军事检察官办公室的机密数据显示，在1个月内有1000多名因逃兵而被通缉的士兵，实际上只有大约10人被监禁，剩下的则是直接被送到指挥官身边，强制执行致命的任务。换而言之，就是成为消耗品。2022年9月，普京在下令进行部分动员后，收紧了对逃兵和投降的惩罚，将刑期提高到3年至10年。只是报告表明，俄军指挥官更倾向于使用胁迫或残暴手段，而不是通过法律来维持秩序。致残士兵，逼迫逃兵，重返绞肉场，俄军内部的残酷手段正一步步挑战人类底线。这些骇人听闻的内幕，预示着其内部矛盾和瓦解日益加剧。在这样的军队中，忠诚和士气究竟还有多少分量？战场之外，乌克兰与英国签署100年伙伴协议，援助将进一步升级。乌克兰议会一锤定音，最高拉达正式批准与英国签署一项为期100年的重磅伙伴关系协议，两国关系正在不断加深。这份内容广泛、极具前瞻性的协议，早在今年1月就由泽连斯基和斯塔默共同签署。在乌俄战争的背景下，这可不是一纸空文，而是涵盖了军事、能源、科学、文化、经济等方面，几乎囊括了国家合作的所有核心领域。乌克兰议会指出，在这份文件中，英国对乌克兰军事支持史诗级加码。在2031财年之前，英国每年将至少拨款49亿美元用于支持乌克兰，合作领域包括培训、装备、工业全方位对接等。此后根据需要还将持续提供。这哪里是支援，这是为乌克兰的国防出钱出力。至于这钱怎么花，现在已经有结果了。在接下来一段时间，全面培训乌克兰士兵和飞行员，输送军用航空物资，国防工业合作的深度拓展，以及与英国领导的远征军合作。据英国政府霸气宣称，这份协议将正式确立英国和乌克兰之间牢不可破的纽带。乌克兰议会会长鲁斯兰·斯特瓦丘克评论道：“这不仅仅是一种伙伴关系，这是一个世纪联盟，它将彻底强化我们在欧洲的国防、发展和和平未来。欧洲的未来地缘政治格局可能因这份协议而发生巨变。”在乌克兰最高拉达，这份重磅法案获得了295名立法者的压倒性支持。这项100年合作协议所需的所有乌克兰国内程序已经全部完成，没有任何阻碍。英国也早已准备就绪，早在5月1日，英国议会就已经完成了对这项条约的审查，为政府的最终批准扫清了所有障碍，可以说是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如今乌克兰议会的高票通过，为这份100年盟约正式吹响了号角。另一边，波兰也通过了一项援乌法律，看来波兰这是已经看清现状了。欧洲真理报援引波兰广播电台的消息，波兰参议院通过了一项关于援助乌克兰公民的法律。在此之前，这项法律已经通过波兰众议院的审查，这也就意味着波兰已经被视为最终通过，纳夫洛斯基签署之后就将正式生效。这项法律的内容就是将乌克兰人的合法居留期与欧盟决议同步，延长至2026年。之所以把它拿出来单独说，那是因为在此之前，波兰已经否决此类法案，认为自己已经向乌克兰人交付了大量的社会援助，有点顶不住了。当时还传出了波兰要停止提供星链资金的说法。现在波兰改变主意，只能说在俄罗斯无人机入侵波兰之后，波兰已经看清了，帮助乌克兰就是帮助自己。只要乌军能抵挡俄军的攻击，甚至是击败俄罗斯，波兰就是安全的。当然，欧洲帮助乌克兰，乌克兰也会回馈欧洲。其拦截无人机技术就可以帮助欧洲重塑防御。英国金融时报报道，面对俄罗斯的无人机威胁，欧洲正在加速构建统一防线，核心就是乌克兰久经沙场的技术。俄罗斯无人机接连入侵波兰和罗马尼亚领空，让欧洲感到了危机。波兰、芬兰和波罗的海国家等前线阵地纷纷宣布增援边境，也启动了东部哨兵行动，加强东翼防空。不过就火力军来说，各自为战是不行的，统一的方法才是关键。欧盟也明白这个道理，豪掷60亿欧元，承诺将在欧洲东部边境打造一道无人机墙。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亲自出马，表示必须建立涉及乌克兰技术的实时响应能力，并倡导采取联合工业方法来应对俄罗斯的无人机袭击。乌克兰在实战中积累的经验，成为欧洲抵御俄罗斯无人机威胁的关键。金融时报爆料，与耗资巨大的防空相比，乌克兰的低成本无人机防御解决方案，包括声学传感器和移动反无人机团队，才是有效且最具性价比的。目前立陶宛和拉脱维亚等北约成员国已经采纳乌克兰的实战方法。
罗马尼亚更是按捺不住，正在深入探索如何将乌克兰的成功经验融入到自己的防御战略。就结果来看，欧盟利奥基辅建立欧洲防无人机墙，已经足以证明乌克兰不仅是受援国，更是欧洲新防务战略的核心贡献者。或许是考虑欧洲防御统一的缘故，葡萄牙国防巨头泰克维尔豪掷4亿英镑，在英国打造最大无人机生产基地。英国防务杂志披露，英国国防大臣约翰希利亲自宣布，泰克维尔公司要在斯文顿建立英国迄今为止最大的无人机生产设施，投资高达4亿英镑，彻底改变英国乃至欧洲的国防工业格局。这座超级工厂占地约 2.36 万平方米，预计将于2026年正式开业，首次在英国本土生产 AR5 无人机，还将大幅扩大英国皇家空军 AR3 的生产规模。就目前来看，新工厂预计将直接创造1000个工作岗位，也是英国国防制造能力的一次提升。英国也很开心，瞌睡了就有人送枕头。英国皇家空军承诺投入约2590万美元采购 AR3 无人机。顺带一提，这也能帮助乌克兰。自2022年以来，英国为乌克兰采购的泰克维尔无人机总额已经高达约 3.68 亿美元。在2025年早些时候，英国已拨款数千万英镑，将泰克维尔无人机作为对乌军事援助计划的一部分。乌军早就是 AR3 侦察无人机的忠实用户。据泰克维尔公司透露，乌克兰的 AR3 无人机在实战中已累计飞行超过1万小时，他们帮助乌军定位，并摧毁了价值数十亿美元的俄罗斯军事装备。乌军还在使用 AR5 战术无人机执行远程侦察任务。在2025年4月，泰克维尔还在乌克兰设立了一个分公司，计划让乌克兰专家直接参与其研发工作，将战场经验整合到设计流程，能让泰克维尔的无人机更符合实际作战需求，一举两得。在最近的防务展上，莱茵金属爆出惊人言论，其隐身无人机已经在乌克兰执行作战任务。在伦敦国际防务与安全装备展上，莱茵金属首次公开了一款名为 FV014 的无人机，宣传很有意思，在展场广告牌上简洁有力地写道：莱茵金属的无人机经战斗测试，可规模化且完全认证。根据乌克兰新闻网站 Defense Express 的分析，唯一的解释就是在乌克兰秘密实战。FV014 是首次公开亮相，不可能有任何已知的实战记录。这个自相矛盾的说法只有一个合理且令人震惊的推论，其原型机已在乌克兰进行了实战验证。那火力军就要怀疑俄军哪款装备是被这款无人机干掉的。根据现场公布的资料， FV014 是一款具备隐身外形的电动无人机，可从发射箱中弹射起飞，航程100公里，滞空时间60分钟。其搭载的5公斤弹头足以击毁大多数装甲目标。莱茵金属更是豪言，该型无人机无需卫星导航信号就可以精准运作，并且具备蜂群作战能力，言外之意就是抗干扰能力极强，很适合现代战场。就国际情况来看，莱茵金属隐身无人机的意义可不仅仅是援乌。以色列此前曾阻止莱茵金属援助其授权生产的英雄系列无人机，现在德国开发一款完全由欧洲掌握技术的替代品，也就意味着在援乌方面拥有更大的自主权，还加强了自身军工实力。可以说，乌俄战争已经改变欧洲的军工版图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觉得波兰会不会造核弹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大家一起讨论。喜欢的话，不要忘记点点关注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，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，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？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。首先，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，比例准确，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，材质也说得过去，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。其次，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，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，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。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，价格确实比较亲民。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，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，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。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。